午安，欢迎收看未来事件部，我是王之玉，现场为你邀请到是华信投顾的总经理谢文恩，文哥午安。哎，主持人大家午安。好，文哥昨天就已经预告开低走高。对，开低先走高，哎，我们对对整解一半，对整解一半，先走高。对对，因为文哥就说盘中要再看主力心态。是的。结果今天主力心态。自己看后面啊自己看后面啊因为文哥在那个画面上待会给大家这个秀出来對就是盘中主力心态文哥在连线的时候就给大家看是的是先验证是空的绿色的对 对所以今天盘就一直没有翻过去对对不对所以就一直在盘下但其实没有跌很多23可是外资卖了6000多口欸期现货都卖对都卖所以明天是不是会往下跌啊基本上明天的预期跟今天差不多好、哦、啊只是明天会不会变成9月9号那一天就要特别特别做留意了。9月9号什么意思诶我等一下再慢慢跟大家报告。我今天摆了今天外资卖了6000多口那可能很多人告诉你的台北股市就是要崩盘。那基本上台北股市要不要崩盘我等一下再慢慢跟大家做报告。那我先问大家一件事情今天你做对了吗那基本上我再跟我强调为什么你要拥有一个所谓主力心态这是刚刚志玉所提到的我在11点钟连线的时候我有没有跟大家预告主力心态已经终结连续6天的多已经由多转为一个所谓的空那为什么你要拥有主力心态呢很简单我请问各位哦，今天大概在9点半的时候台北股市突如其来快速往上急拉那急拉的过程当中你的软体有没有出现非常明确的买进讯号就买完之后当天有没有收在最低的低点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只有主力心态你才能破解主力做手的一个所谓骗线来快速浏览一下那刚刚治愈呢已经问了9月9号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等一下慢慢跟大家做一个补充我记得呢当时来到9月2号乃至于9月14号的时候那时候台北股市是跌破一个所谓季线而且均线盖头反压很多人告诉你形成了一个标标准准不合适的头肩顶就是要全力放空就你在全力放空的时候我在全力做多结果从9月2号到9月7号先涨了350点同样从9月14号一口气涨到了一个所谓9月22号跳空开高之后又涨了350点等同于9月份的操作啊真的近乎完美的苛求全胜只有进入了一个所谓10月份的时候我只要请问各位来到10月份的时候我有没有跟大家预告大盘跟 OTC 它的月线都是一个标标准准的一个红灯所以说不管包括10月3号心态多10月4号心态多10月5号心态还是一个标标准准多我请问大家讲完之后10月6号台北股市有没有跳空创下短线上的新高就来到了一个所谓10月7号的时候我跟大家预告主力心态它又由空转为多配合着周线月线同步都是红灯结果呢我请问各位就你们的角度老师啊现阶段哦留单好危险哦那我请问各位啊当时在9月14号的时候你为什么敢留空单为什么我留多单因为在9月14号那一天我跟易华连线的时候我有没有预告主力心态多我需要去在乎那个5天的长假吗就预告完之后9月19号第一个交易日台北股市有没有大涨250点同样来到10月7号的时候我有没有跟你预告主力心态多我有没有跟你预告大盘周线月线同步都红灯就预告完之后10月11号台北股市有没有再创一个所谓波段上面新高等同于第一个礼拜全胜好9月份的全胜的契机又移到10月份第一个礼拜第一个礼拜全胜进入了第二个礼拜来到了10月12号的时候我一样跟大家预告主力心态还是多那我请问各位哦如果你没有主力心态每每你只要看到了一个所谓低点破低你的软体一定会有一个所谓放空的讯号就空下去之后当天马上看到外资一口气买了8000多口再来一遍基本上为什么你要拥有主力心态我请问大家你们不是很在乎外资的一个所谓动态吗那我就问今天好了今天台北股市如同志玉刚刚所跟大家报告的今天台北股市没有什么跌可是2点钟你看到外资卖了6000多口你看到美国期货盘现在杀到弯腰你看到外资现货也同步卖超你要找谁下单啊你要找乌龟下单吗所以说这是为什么你在第一时间要拥有主力心态最主要原因那更重要重点我讲坦白的
单纯就主力心态的角度而言，我已经非常非常的威，所创造出来的绩效已经领先同业非常非常多。可是我有因此而自满吗？没有的哦。我在节目当中，我除了给大家主力心态之外，我也开始做进化式的一个所谓预测。什么叫进化式预测？来看清楚，10月10号的那一天，外资买了8582口，我在当天节目当中有没有跟你预告隔天台北股市开高之后会往下跌？可是你仔细想看，其他的投顾节目20年前也告诉你买最低空最高，20年后还是告诉你买最低空最高，完全没有任何的进步。那你跟着那一些不会进步的原始人，你认为你赚得到钱吗？就预告完之后，我请问大家，10月12号先跟你预告开高会走低，就预告完之后隔天是不是跳空开高之后心态由多转空，导致于外资，听楚，外资看到主力心态今天是空，所以说他卖了6000多口，现货跟着卖。同样来到10月13号的那一天，他是因为看到主力心态空，他不小心一口气卖了10000口，现货卖了65亿。那我请问各位，我需要跟人家一模一样看图说故事吗？我要不要跟你预告9247这个点一定会再来一次？十月份第一个礼拜持续全胜，第二礼拜继续全胜，结果呢可能是我们太臭屁了，齁，在上个礼拜一到礼拜二的交接我错。可是呢重点就在于说，你要从我的错当中去了解到一件事情，基本上一般的投顾节目它会营造让你感觉到它永远都不会错，以符合你们贪的一个所谓欲念，没错吧？我如果我每天我告诉你我都大赚，齁，每个月都赚了500-600倍的情况之下，你想不想跟我操作？只要你去跟着那一些每天伺候跟你看图说故事的老师，你扪心自问，你有没有很后悔？有吧？第二件事情，我跟一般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在这里了。很多投顾老师，他们从8200点一路放空到现阶段，他还是继续放空。为什么继续放空？因为迟早有一天他会空在最高高点。可是就我的一个所谓角度，我懂得一个所谓转弯，因为我有三立财经台盘中连线节目的一个所谓敦促，我知道主力做手的一个把戏，就同在上个礼拜二，主力心态它是一个强多，所以说我知道上个礼拜三台北股市就是要玩拉高结算，所以说我懂得一个所谓转弯的技巧。上个礼拜三9:05看得清楚，我一口气拉60几点，就往下急杀的时候10:03，我还是预告主力心态还是个标准多，就一口气又拉了30点。好，一天过去了，这是上个礼拜三拉高结算最主要原因，因为主力心态还是个标准准的多。那么在礼拜三的时候再来一遍操作的一个所谓大进化，我在上个礼拜三有没有跟你预告礼拜四，不是跳空开高就是开低往上走高，我说回档就是你上车的一个所谓机会，就预告完之后上个礼拜是真的跳空开高，开高之后有没有往下走低？往下走低的时候你再把你的软体打开来看，你的软体是不是请你放空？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常跟着我强调，如果你的软体没有办法配备主力心态，你就不要用了啦，你就不要用了啦。为什么？因为我请问各位，大部分的软体设计都是 KD MACD， 突破 K 棒叫做买讯，跌破 K 棒叫做空讯。那我请问大家，上个礼拜四这叫标准准的跌破啊，赶快空啊，赶快空啊，空完之后有没有垂直往上做一个所谓急拉？结果看到突破之后你又补空反手做多，又形成暗头垂直往下急杀。那我请问各位，为什么主力心态这么样重要？因为上个礼拜四，好，主力心态还是一个标准准的多，等同于借由一个所谓主力心态，不管包括上个礼拜三，不管包括上个礼拜四，是不是盘中可以直接了当去掌握100多点的一个所谓波动？而且我有去跟大家做预告，好，继续讲下去哦。上个礼拜四我跟你预告，礼拜五如果跳空开低会开低走高，没错吧？结果上个礼拜五早上起床，你真的看到美国股市利空导致于台北股市跳空开低，那我已经跟你讲这么清楚了，不是跳空开高就是开低往上走高。那我请问各位，既然开低的情况之下，这个经典的一个所谓机会你有掌握吗？
就一般投资朋友而言，我知道你们没有掌握，为什么？因为你的头已经洗下去了。你看到美国股市跌，你真的以为台北股市要大崩盘，结果呢，上个礼拜五一开盘，主力心太多，一口气有没有涨了53点？还没完哦，上个礼拜五台北股市爆量收一根倒 T 字线，而且是有成交量的。很多人告诉你，看到爆量收倒 T 字线，那是个标标准准的墓碑线。所以在上个礼拜五，真的有空你去 YouTube 里面把上个礼拜五也好，把9月2号也好，把9月14号的重播带调出来看，你就知道哪一些老师是真的，哪一些只是江湖术士。我请问各位，9月2号不是有很多老师告诉你要崩盘吗？9月10号他也告诉你要崩盘，上个礼拜爆量收一个倒地眼，他也告诉你要崩盘。至于啊，经典的名言就是这句话，对不对？上礼拜五杀尾盘是为了礼拜一跳空开高，今天礼拜三了，真的哈，真的日子不好，真的哈，真的哈，对，没有人敢这样讲，好不好？因为我整个周末都觉得你疯了，我疯了，对对，而且哎，那时候我们解盘的时候 ，USO 他说老师的英文什么意思啦？随便啦，随便啦，电子盘，哎，对对 ，pre 之前，哎，对对 ，pre 嘛，对 pre market， 哇，那个大姐英语那下不要够嘛，这样子来。至于高材生呢，你不要看她长那么可爱，以为漂亮女孩子不会读书，至于学历可高的很呢，北一女毕业，然后又是。好，不能再讲了，不然会被人家肉熟，对不对？而且大学读的曼彻斯特大学，那是什么大学啊？曼彻，我再被敲敲，我英文都不要供好了，不要照好了，不要露好了，可惜了。哦，那我美国盘前电子盘，对，跌的，所以是杀尾盘，是为了礼拜一跳空开高啊。结果这一个礼拜一台北股市有没有完完全全符合我的预期？好，还没完，这是礼拜一的主力心态，主力心态还是个标标准准的红通通。那我也在跟我强调，因为最近齁带枪投靠的人齁如同明信片般的非常非常多，如雪明信片雪片般非常非常多。他说老师啊，那我之前所跟的老师齁每天在节目当中都讲大赚啊，不是空气单啊，就是奇怪的啊，我的软体为什么跟电视上刚看的不一样？我只能奉劝各位齁，其实齁判断一个老师很简单，真的非常非常简单。你有两个选择，什么叫两个选择？第一个你选择我啊，第二个不选择治愈啊，齁治愈的程度太高了，第二个选择多多乐乐就好了。好，选择多多，真的，我真的很清楚跟你强调，今天一个老师，如果真的啦，你看所有投顾节目跟双胞胎、多胞胎有什么差别？如果每一个投顾老师真的这么样准，他有没有事前预告？他有没有盘中证据？我在上个礼拜五，我已经跟你讲得很清楚，上个礼拜五看清楚哦，上个礼拜五你的老师告诉你要大卖空，要大崩盘。我在上个礼拜五我告诉你就是为了跳空开高，你全力放空，我再全力做多，只有礼拜一有没有跳空开高，这叫事前预告。再一遍，来到礼拜一的时候，我有没有跟你预告礼拜二开高会先往下杀？好，杀的时候你要扔，好，等同于这边你要拆开看哦，好，等同我在教英文哦，我说开高之后会先往下杀，然后你要回过头来看所谓的一个所谓主力心态。好，那么重点就在于说，为什么你需要在第一时间拥有一个主力心态？我请问各位哦，这是昨天台北股市的一个所谓走势图，你认为会涨吗？收完盘三岁小孩多多乐乐也认为会涨，那是收完盘啊，收完盘每一个投顾老师的软体昨天都买最低，结果尾盘又放空，结果今天跳水，他又告诉你他昨天有放空。那我们的软体很简单，在昨天9点39分开高往下走低，低点破低的时候，我预告主力心态是一个标标准准的多。可是这个多多啊，你不是等到11点02分10秒你才看到啊，这证据你是要在盘中第一时间，你就需要知道主力做手的方向啊。好，所以说这个叫做事前的一个所谓预告，这个叫做盘中的一个连续性的一个所谓证据。还没完哦，那么什么，就好像最近很多人问我说，谢老师啊，很多人齁在节目当中攻击我，因为他们没有办法预测，所以说他告诉你说，哎呀，干嘛需要心态，干嘛需要规划未来，看事办事就好。再来一遍，看事办事跟预测有什么差别？至于你知道吗？你知道吗？你今天齁、哦、你去买房子，你是看事办事哦。
你把买房子当作买菜这么简单哦。你今天去买菜的时候，你总要知道说你会煮什么。就像谢老师很会煮狮子头啊。你今天你所要交的女朋友，难道在马路上看到之余，我就是要娶她？谁鸟你 ？Nobody but you。什么叫看事办事？根本就是看不懂的人才会跟你讲看事办事。举例。举例哦，看清楚哦。我昨天有跟你预告，今天不是开高就是开低，先走高，对对。好，我请问大家，如果你不知道开低会先走高，看清楚，不是在变魔术，哦，不是变魔术，我们是财经节目，不是魔术节目。今天早上在9点21分的时候，高点过高，你的老师，你的软体有没有买进讯号？那什么叫做看事办事？很简单啊，如果你不懂得今天开低之后会往上走高，今天早上跳水，你看到韩国股市大跌2%，空啊，空啊，一空马上补空，反手做多再杀一遍，这是为什么？你要规划最主要的原因，那是今天的主力心态，对不对？所以基本上我要强调一件事情，好，所以说拜托各位，你们不要拿外面那一些软体来跟我做比较，甚至于有很多投顾老师把我的节目倒背如流，既然这么喜欢背我的节目，干脆参加我的会员好了。我是强调一件事情，如果每一个投顾老师真的收完盘这么样的准，麻烦齁，这个叫做11点02分26秒盘中先让大家去做验证。那如果每一个投顾老师真的这么样的准，照理说他的会员应该有赚钱，赚很多钱，那为什么没有办法请会员去协助台湾社会角落的每一份子？这是为什么？我在跟我强调，专案每天都有，差一天真的差很多，就如同李先生一模一样。上个礼拜他的老师叫他放空，你们今天带枪来投靠，我不是要你老师的空讯啊，我要那些空讯干什么？他说还好老师叫我们做多啊，我之前的老师因为不准，所以我要带枪来投靠，这一来一往这个差距就非常非常大。那为什么我说差一天真的差很多？我请问各位，你不要跟我讲说老师我不可能带电脑到处跑。好啊，我现在是给你看手机，好，我直接从我的手机去照你们的平板电脑，照你们手机，你直接去下载我们的一个所谓 APP。 今天早上你是不是也看到主力心态由多转空的证据，就是主力心态由多转空，今天外资卖了6000多口啊。所以说基本上全方位360的计划我们全面升级。什么叫全面升级？除了给你国际指数解析之外，很多人说谢老师这个 logo 是干什么？你现在到这家公司上班了？不是的。那么这是投顾界的创举。我请问各位，你以前所参加的一个所谓老师收了钱之后不办事，对不对？那所谓的 LINE 的一个所谓族群，为什么把全方位360再做更进一步的提升？因为我们就是有本事去面对客户，这是一般投资朋友一般投顾老师所经历不到的事情，因为他们根本不敢。双向沟通，这是投顾界的一个所谓创举。举个例子好了，今天齁台北股市急拉那一段，为什么会急拉那一段？为什么我昨天跟大家预告说今天会开低之后会先走高？你至于你好不好奇？好奇吧。好，给你看齁，来导播我们来看一下，我我公司配的不是我的，我会爱用国货，你看齁，来齁，在8点31分的时候我还给你盘前稿，看清楚齁，在盘前稿里面的话，我点开我大概自己也看不到齁，看清楚齁，刚刚好，来看到了没，时间11点钟以前它是多方时间，开低正常会先往上做一个所谓拉抬，等同于在8点31分的时候我就已经把盘前稿给所有的 LINE 的一个所谓会员，你看我们每天的讯息图文并茂真的是有够多，还教你国际股市，还跟你报告有关于技术分析的教学，
所以全方位360你无论如何绝对不能错过。好，又进入了我最快乐的一个所谓布施时间哦，这是之前布施过的。好啊，这是上个礼拜，因为时间比较不够哈，我等一下忘了讲维新，你知道吗？好，这个是这个礼拜，好，这个礼拜包括517，我现在终于知道什么叫517，等一下慢慢跟大家报告。包括慈济、至上、五福宫、喜憨儿、大甲正南宫、世界视野、新竹仁爱之家、KYK、小百合、一次医疗救助罕见疾病基金会，还有台东基督教医院。好，来开始。今天我又拿到什么样的单据？其实我每天齁，如果说你有空去逛一下我们的不公开社团齁，那么王子等下再跟大家报告。至于我终于知道什么叫517了。我们之前是捐合作对不对？哦，没有，他们忘了把下面那一张最重要的给我。齁，啊，这家也是捐517，可是不同样齁，每一张单据都不一样，这张叫新平。好，没兴趣那明天跳快一点齁。这张叫做什么？新和核心用心助伴飞，齁，伴飞天使接受早期治疗，齁，那可能它是属于迟缓儿的一个所谓基金会。那这个是1919的一个所谓食物银行。好，这个是 World Vision， 这是等同于我的会员，包括有香港的，包括马来西亚，包括新加坡，包括旧金山、San Francisco、Los Angeles、Los Angeles。我的会员是全世界都有。好，这个是400块的一个所谓 HKS 港币。好，那么这边的话，至于下一张你就要抬头了。哎，不要一次把我quota全部用完好不好？导播大一点，多少？他捐10万块。10万啊？捐给谁？这我明天再讲。哦，这没有，他插队，他插队，插队，没有，因为我的单据太多了。那么这边哈，真的啦，谢谢大家。台湾有我们，台湾真的非常非常的美，非常非常好，而且会越来越好。那当然呢，你也可以成为我们的一个所谓一份子，重点你要拿出你的行动力。那问题为什么选择我？两个原因。第一个，我们事前预告，我在上个礼拜五大家看空的时候，我跟你预告礼拜一就跳空开高。第二个，我有没有给你盘中证据？从上个礼拜二开始，我有没有每天在节目当中跟你预告主力心态多？有吧？你已经得到完整的验证，差一天真的差的非常非常多。你也可以成为我们的一份子。你会发现我们的主力心态就如同我在节目当中所跟大家报告的，就是因为我们不断的一个所谓的布施，我的会员赚钱，赚钱完之后他们在不断的布施，我们就在这正向循环里面，不是差你一个啦。好，就好像有些人来现场入会，我倒请问你，我是不是穿内衣？我根本不在乎这些东西，我是要想尽办法让你成为正向循环，我是要想尽办法让你成为台湾有爱心的一份子。所以说全方位360，无论如何想清楚，除了给你鱼吃之外，还要教你钓技巧，记得赶快练王时间拨通电话叫做完整下群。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忙回来。具全球视野的操盘团队，才能驾驭股海财富浪潮。华信投顾真心照顾，速播领航专线02-2392-3988，2392-3988。好像比同学小哎，有问题吗？雅培小安素算是一种必需营养素，超越一般奶粉，早晚一杯，健康成长看得见。雅培小安素，麦当劳 Bistro 欧风料理 ，Q 弹酥脆，香辣过瘾，翻炒洋葱彩椒，满足味蕾。好享受麦当劳西班牙辣味鲜虾堡。好，欢迎回来。这文哥个股的部分，宇峻还有国语不标准，维新啊，这个还可以买吗？好的，基本上在讲个股之前呢，我忘了解大盘哦。我刚跟大家报告有关于9月9号的故事。如果说你有空到 YouTube 里面去查一下我9月9号日期，很简单，你只要输入谢文恩，然后打0909，就知道当时发生什么事情了。因为我们从9月9号开始放空，一路空到9月13号。那等同于呢，如果说就明天的预测话，明天不是开高就是开低走。老师，那我柯林，既然美国期货盘大跌，我根本不鸟这种东西。那重点就在于说哈，你要观察一件事情哦，明天的主力形态，世界
无敌的重要。好，外资卖的六千多口，它可以是一把刀两刃面。所以说基本上的话，我只能奉劝大家，你要想尽办法不断去强化你的专业知识，你才具备国际的视野啊。那至于说，我说很多人说老师啊，你们公开社团不公开社拍手，我是不公开社团，到底在哪里？我讲坦白的啦，我们不公开社团，好，你们想知道就告诉你们，谢天谢地谢文恩，好，光我们里面的社团的成员不公开哟，就比大部分投顾老师的YouTube 点阅率高好几倍，很抱歉，我讲的是事实哈。我这个人不喜欢说，因为在我们不公开社团里面，你除了可以看到满满的捐款收据之外，你也可以看到满满的一个所谓对账单，好，了解意思吗？像这个学员多好笑，导播稍微大一点好了，哎，乱做一通啦，乱做一通啦，啊，老师啊，我照你的课程，我一下多一下空，我一下多我一下空，我一下多我一下空，啊，结果都赚大赔小哎。好厉害哦，真的都赚，你这在数上去，我都赚大赔小，赔小赚大赔小，赚大赔小，我随便啦，随便啦，这证明你们学习的一个重要性。那至于说有关于维新的部分，我们今天盘中我们有试图要买，可是我们没有买，因为今天大盘主力心态是空，所以全方位360全面大升级，让我们赖在一起，记得改变黄贤拨通电话进来做完整下去。好，非常谢谢文哥，谢谢大家的收看哦，这是今天未来事件部，我们明天见。